家里面空调啊，老是自动开关了，电池打开以后，自己一会儿开一会儿关，这个上面这个显示屏乱跳。今天教你一招啊，怎么样不花1分钱啊，自己轻松把它搞定。现在空调啊，打开电源之后啊，它会乱跳。先我们打开电源啊，电源插上去。它已经自己启动了，那自己启动了，那又跳掉。就这种情况啊，教你怎么自己在家里面啊，怎么去处理它，不用花1分钱。如果说你去请外面的维修师傅啊，他会告诉你啊，是这个电路板受潮，最少需要300块。那我们自己来处理，把电源关掉。打开这个空调的外机壳，像这里面啊，就是它里面有个面板啊，面板拆掉以后，它里面有一个强制的一个手动开关，99%的毛病啊，就是这里面这个强制这个开关啊受潮以后啊引起短路，它默认为啊你这个是手动模式在一开一关啊，只要我们把这个强制按钮啊给它破坏掉就可以了。现在这个面板也拿开了啊，就是这里面这一块啊，就这一个是手动的一个按钮啊，就是有时候没遥控器的时候，按这个可以直接打开这个空调。我们要做的就是把这个按钮啊，就是把这个按钮给它破坏掉就可以了。那么现在我们已经把里面这个强制开关给它拆掉了啊，现在已经插上电源，已经等了差不多5分钟时间啊，它没有启动啊。像正常的一般情况下，如果说那个没拔掉之前啊，电源插上去以后，它就会启动。然后我们再用这个遥控板啊打开试一下。那就打开了啊。我们让它运行一会儿啊，看看它会不会自己会这个启动啊，自己开关啊。现在已经运行了半个小时啊，没有出现这种自己开自己关，然后这个乱跳的这种情况啊，所以这个故障已经完美解决。如果家里面有这种情况的朋友啊，可以这样去操作一下，但是前提是什么呢？一定要这个注意安全啊。自己有把握的情况下啊，可以操作；如果不行的话，还是要请专业电工过来啊。